東江海鮮就加，對面就江邊。太平西餐廳，上白糖Thank you.
東江酒家海鮮酒家，廚房部，以前呢就人山人海呢度東江，而家就唔係咁。現在就不是那麼旺了，現在的食肆去了珠江新城，燒味麵館是貴嗎？這裡上菜真是麻麻地，真的麻麻地，吃到吃一半又要等，吃啊又等，真的要給個差評，還要說拉個評價。你拍一下，不是，拍一下，拍一下，最大的那個，要給他差評，認真差評在這裡。